你好，这是我们做的那种可以选择10种倒车音乐的那个倒车喇叭。这个还是主机盒大小大概就是这样子。那这个时段选择的方式是这个切换开关，这一个切换开关可以切 I 或者是切 O 这样子切换。你就是切这一种就可以透过这个选择开关可以选5种音乐你再把它切过来这个开关可以再选就是5种音乐，所以2乘以5等于10种10种音乐，就是这个开关其实是5段开关，它可以切换5段5段再透过这个来选择，就像我们以前选择卡带的那个录音带一样，可以选择 A 面跟 B 面这样子就总共2乘以5 10种。每一个音乐大概，因为我们里面的那个语音 IC 有记忆体有限嘛，所以你的音乐大概就是尽量就是在25秒以内25秒到30秒左右就是25秒是最佳的啦，就是25秒以内，不要超过25秒那因为长度就是它的记忆体就有限，它只能存这么长。可是呢，你在倒车的时候，比如说你现在选一个音乐比如说你选小叮当的音乐，虽然音乐只有25秒，可是你在倒车的时间如果在超过25秒，它是25秒之内，它会一直超过25秒，它就一直会重复播放那一个音乐就对了，所以不会说25秒播完就没了它是说我里面存的音乐是25秒，可是我不管你倒车到10分钟，它也是就是那个25秒的音乐会一直重复播放可是你就是长度25秒的音乐，你可以存10首在这里面那大概就这样子。一般我们倒车也不可能倒1分钟还没有倒完吧通常正常的倒车大概几十秒就 OK 了，就搞定了大概是这样子这个是选 A 面 B 面这个是5段的切换开关这样子就一段2 3 4 5就其实已经5了这样一个嘛1 2 3 4 5总共5段这样切过来也是一样1 2 3 4 5就2乘以5有10个这个是调整音量这个音量大概就是你这个刻度到这边，你不要太大声，因为太大声它其实会失真这个电源线电源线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一台是24伏的正负不要接反会烧掉你如果不懂什么叫正不负的话，你最好不要自己做，请那个汽车保养厂的师傅帮你做帮你接这个正负就接在倒车灯你倒车灯的正跟负接好了之后，倒车灯只要一亮，它就开始播放音乐大概就这样子那这个是音量调整，音量大概是在这边。那我现在就是用电源供应器当做是那个倒车灯亮我现在把电源打开。你好，刚刚那个电池没电了，我现在再重新就是这边再讲一下这个是用来选择 A 面 B 面嘛，刚刚前面有讲过每一个比如说 A 面有5首可以选B 面也有5首可以选，总共10首这样子然后这个调升音量大小，那这边我是用电源供应器接24伏直接供电，这个24伏一供电就等于是倒车灯亮，这个喇叭就播放就这样。那我现在随便切一个切这个可以选择然后开电电关掉就等于倒车灯，就是相当于倒车灯灭掉，它就停止。那我现在再把电打开，我刚刚又切换另外一首了你要换歌一定要等它开电之前就要换歌，它才会去读取目前这个切换的状态你在播当中去切，它是不会影响的。断电再开
每一首大概都是尽量是小于25秒以下会比较适合。OK。